果木烤鸭，每套98，这是真烤鸭。嗯，我现在在河北保定徐水，这叫大武国际酒店，那边还有一个大武温泉酒店。嗯，宴会厅雅间儿，雅间儿都是河北省的话啊，雅间儿楼上请，409一盘花生米，敌后武工队那个魏强到保定不会点菜是吧，土包路没点过菜，就会一个木须肉，你看敌后武工队里边有来大武旅行结婚吧。嗯，这边可能是看一眼这儿，这大武呢是靠养鸡著名。嗯，你看那儿都是卖小鸡儿的，很便宜，2块钱一只吧，还是1块钱两只啊。嗯，好多小孩都来这儿买鸡。嗯，我下去看一下这个地儿呢，古代叫釜山，釜是什么呀，就是锅。嗯，据说徐水县边上有一个山，长得就跟一个倒扣的锅似的。嗯，现在叫釜山的多了，韩国也有一釜山。1950年北朝鲜打南朝鲜，整个南朝鲜全丢了，只剩一个釜山，就是那个釜山。嗯，小鸡，这小鸡是跟玩具一块买的。哎呦，这小生命，这小鸡哦，每只2元啊。哎呦，比毛绒玩具还便宜，一只毛绒玩具还是15只呢，这一条小命才2块钱，一个盒子1块钱。嗯，这假鸡卖15，不是假鸡2块，两块啊。嗯，15块这是什么呀？15块的没有，15块钱卖完了，没有摆。15块钱没摆，这个哦，这是2块钱一只，2元一只，这个小活鸡呢，2块钱一只，也2块钱一只，嗯，我认识这小鸡，这都是公鸡，嗯，是吧？对，母鸡是红的，啊，我去过你们那个孵鸡的地儿，我认识。大武的一个专利就是所有的母鸡都是红的，所有对所有的红鸡，所有的公鸡全是白的。以前我们小时候识别鸡的公母啊，看它走路，看头，现在直接看颜色就行了。所以这黄鸡全是公鸡，这个有点像母鸡，嗯，有点，哎嘿，它还浅，基本上这小公鸡啊，马上就目盈不如。哎，这怎么为什么叫河北省首家禽白血病净化？鸡也会有白血病吗？这我就不太清楚了。你也不太清楚了哈。啊，得问我们那个专业的那个啊啊，是不是特漂亮的人才在能在这儿卖鸡呢？是的。哎，徐水人真漂亮啊！为什么漂亮呢？古代啊，这地儿是杂居之地。怎么叫杂居呢？你看门口的那大喜字都这么大。嗯，因为这儿啊，河北古代啊，这儿就是传统农耕文明的北边的界限。嗯，买小鸡儿了，你看。那个，你看一下，挑一个。所谓的挑什么？你喜欢哪个？星星。嗯。这个挺不错，这个。哪只啊？这有什么书？这个还是、那个？对，这个鸡是。钻的那个。对，一个。这个。啊。然后给。啊、那个，那我给你拿个纸杯。等一下啊。拿纸杯放点别的粮食。放点这小粮食。哦。小米吧，对，小米泡的小米，开水泡的。哎，不能有水，有水它就拉稀糊屁眼就死了，是吧？对。然后呢，小米得泡，就是泡着呢。泡了之后，只把小米捞出来。对，就是捞小米。买一只特孤单，应该买一对儿。对，2只，6块，哎，不来了，等一下啊。你看这小鸡呀、啊，也在那儿是。叫择其有声，民其逼，民矣。我忘了，原来看徐悲鸿有张画，啊，就是孤独啊，还得叫唤。
当年古代根据史记的五帝本纪，说黄帝、炎帝、蚩尤打仗，最后打到这个釜山，不是韩国那釜山啊，中国釜山就有好几个，河南灵宝那边也有，说河北张家口那边也有啊，韩国还有，都争这釜山，说当时黄帝、炎帝、蚩尤仨人打到这儿，打得不可开交啊，然后最后黄帝最牛，然后说咱们仨呀，各个人图腾不一样，蚩尤那个部落的图腾是只麒麟啊，那个黄帝那个图腾是一凤头，凤凰的头，凤鸣岐山的，炎帝那个是一蛇尾，蛇尾巴，说把这个咱们三个各取一部分，用凤凰的头、麒麟的身子、蛇的尾，造诣出一个图腾来，咱们这三个共同，咱们这三个部落全信，这就跟那个法国、英国那三色旗似的，英国那旗是红、蓝、白三个颜色，红十字是圣乔治，是英格兰的圣乔治，然后那个白十字是苏格兰的安德鲁啊，我儿子上的那学就是，还有爱尔兰的那蓝十字，把三个十字叠在一起，不同的角度就是英国国旗。中华民族最早的时候就是用黄帝、炎帝、蚩尤的凤凰的头、麒麟的身子、蛇的尾凑在一起，就凑出一新东西来，就是龙，就是龙图腾，中国就有了龙了。以后这三个部落的人都自称是龙的后代，啊，就是龙，龙就是这么来的，河北崇拜龙，但龙见不着，所以河北说天上龙肉，地上驴肉，所以就是驴肉。我们中午都去吃驴肉，吃驴肉了，很好吃。我第一次吃驴肉，南方不吃驴吧？对，我们那边没有驴肉店。特别好吃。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，对呀、驴肉火烧是河北的特产。没有，中午吃了两个驴肉火烧，点了一盘驴肉，两盘驴肉，驴肉火烧不错，驴肉火烧今天吃了两个，啊，两个。